不可能吧？这居然是真的！颠覆性的洗地铁，天可富万空间站洗地机，它来了。就这么一放，补水排污、冲刷杀菌全自动处理，只能充电的底座时代真的过去了。洗地机拿起来就能用，放下不用管，你要做的就只有专心拖地一件事。滚轮采用了前后双独立电机设计，拖地就像牵着狗带着你走。多功能的双天电滚刷，就这一个滚刷就能拥有多倍清洁力，再加上40分钟水电同步长续航，电用完了水才用完。放回空间站，电解水清洗滚刷，清水自动补，污水自动排，还怕有脏污残留？强力冲刷，了解一下，3分钟离心风感和多组 UV 灯的双重组合，更确保滚刷清洁万无一失。这究竟是什么神仙洗地机？真的太强大了！